在吉林拍了将近4个月的戏，马上要暂别吉林了。终于在临走之前看到了，一直向往的雾凇，运气很好，4颗星。Finding a place that warms my heart again, and keeping on as I look out for you. 之前跟南哥计划来过一次，但那天5点就收到了通知，对，说一阵风把树上的雾凇已经刮没了，很圆满，非常喜欢吉林市。围着这里走一圈吧，走，这个非常有意境，来南哥。我们刚才拍了一些空镜了，因为拍照的原因，现在有点过了最佳的观赏期，所以大家如果要来追雾凇的话，一定要起早来，对，然后看这个会有通知，今天是几颗星，有没有雾凇，因为不一定是每天都有。我们今天来就是差不多7点到的，对，7点到8点是最佳的观赏时间，然后现在已经差不多快10点了，那得看，就已经，就感觉站在这下边有点像下雪了，但是其实没有下雪，因为风一刮，那个雾凇的都吹没了，雪花就会落下来。It doesn't matter if it's good enough for some.